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冯鑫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来到香洲港，跟我的小情人一起，还有我的好朋友大情人，一起去在七夕这一天呢，一起去万山岛去看一下那里的风景。据说呢，万山岛的渔港和鱼市场，还有它的渔货，总之是鱼的一切都很不错。所以呢，今天就我们3个人一起到那边去看一下。那现在是没有表，不好意思，我有，你有表？现在是1点半左右。那因为早上我们来的时候呢，堵车，刚好换票的时候船就起锚了，所以我们坐下午2点40的船过去。那现在我们等船，等一下上船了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船的情况。经过2个小时的大波浪呢，我们终于来到万山岛。这一路的浪真是不是开玩笑。我们的船在东澳岛下去的时候嘛，基本上大部分的人都吐了，然后就拿着塑料袋就下船了。然后我们还好，一直坚持到了万山岛，然后我们几个人都没有吐，还算不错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到民宿了，也是缙云山庄旗下的民宿。这个民宿看着还不错。那现在我们据说是蓝牙开门的，知道吗？现在我们去看一下这个所谓的蓝牙开门是什么样子。就是这样，手机有个小程序，然后按一下，点击开锁，可以了，然后就吧唧，这门就开，好洋气。然后，哇，够大，真的这个，这是无敌海景哎。然后再先看床。对吧？不用说了，有个小朋友赠送的嘛。然后走出去看一下，哇，这个景色真的好好屋子开不了，在这边，在这边。是不是还蛮不错？一直看着这个海湾，正对着西边日落的位置。其实这个房间真的超出我想象价格还比较划算，大概300块钱的样子。然后设施都还比较新，然后没什么味道，收拾的比较干净。尤其是这个大海的 view， 真的在日落的时候相当的不错。我觉得如果真的看日落的朋友，真的站在房间都可以看得到了，真的是可以考虑哦。在这个岛上只有2个住宿，那这个的性价比真的还蛮不错。现在我们就出去逛一下，看看有什么有意思的地方。现在正是日落的时候，过马路看一下。波光粼粼的。现在这个时候正是看日落的开始的好时候。下了马路来看一下，感觉在飘。哇，这个蓝色的东西是动来动去的。然后这位小朋友居然还能站得这么稳。摄影师正在点吗？问你香肠能不能快点吃完？很影响美感呢。那个香肠给我好不好？喂，你别走好不好？哎呀，我不管你了，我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一路走一路都是波光粼粼。看到他们在码头搭桌子，不知道是干什么呢？过去问问看。刚问了一下这边的餐厅嘛，他们说，这里晚上是培记海鲜餐厅的桌子，在这个码头这里吃饭，所以有客人来这里吃饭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坐在这个码头上去吃，真的景色蛮不错的。所以晚上我晚一点再过来看一下这边的情况怎么样，应该挺好看的。现在往码头这边再走了，然后回头看一下我们的住宿。住宿在那个位置，山上那个位置，然后这上面是缙云山庄，这是传说中几千块1晚的网红的酒店。然后，所以我们那边看码头这个景色还不错。快睇到啦！好啊。哇，这里看日落好不错哎。
在我们已经来到看日落的地方了。看到海岛这里呢，专门修了一个突出的位置，给大家拍日落，就大概是这么一个小的平地嘛，给大家拍日落，就是我身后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。那等一下大概6点50的样子呢，我们在这里拍日落。黑湾这里真的不敢走下去，因为下面浪真的很大，下去可能会真的回不来。你看这个浪，你看这个浪，我今天没有吐，已经算是很厉害了。怎么就这么大的浪？所以老板这种的朋友一定要记得，浪很大，坐船要小心。然后日落很容易看到。厉害了不？现在日落已经快要开始了，所以我准备就架相机，然后就开始拍这个日落，这个海浪，真的是很少见到有这么大的浪在这个位置。不知道今天拍是什么样的风景呢？看下摄影师在做什么。影視啊，係啊，哦，到時睇下個效果點。飛起來咯！那現在我們日落就基本這樣子了，因為下面太多的雲了。攝影師，攝影師還是很棒的，他有很多作品，等一下我還給他借過來，是吧？然後我們現在去吃飯。剛看到那邊那個餐廳呢，它在擺桌子嘛，所以呢，我們現在就過去看一下，看看哪一家有很多好吃的。有很多好吃的，我們家的好吃肯定已經饞到了。擺滿桌子了，看來今晚上人還挺多的哦。快到了，快到了，我們決定在這一家試試看。那剛剛呢，我們已經點好菜了。點菜比較粗獷，是在廚房裡面直接看着海鮮。還有它的菜單在點，說實話已經很多年沒有試過這樣去，哎，燈居然開了，很多年沒有試過這樣去點菜了。然後 ，Hello， 那個阿姨實在太忙了，我們都來不及拍就把我們趕出來。對啊，老闆實在太忙了。是，裡面太忙了，廚房種地，點完菜就直接趕我們走，不方便拍。所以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係唔得嘅。要聽 Andy 說話，但是味道我們現在試一下吧，看一下 O 不 OK， 然後 OK 的話就這樣，不 OK 的話也這樣。這樣。那今晚我們先試一下。現在已經快1個小時了，就上這2個菜。其實墨魚還是挺不滿意的。來喝。花了2個小時，墨魚的菜終於上完，真是有點，反正吃飽，太不容易了。然後今晚很可惜，就是天上的星星呢，就基本是沒有了，因為今天星星變多了一點呢。但是剛才我們的位置這個燈光太亮，光污染嚴重。等一下我們去一個暗點的地方。對，但現在我們還是先喝2杯。去買點花生啤酒，好吧，現在我們就回酒店。